浮夸，蓬蓬的。这个它做衬衫式的，然后这是有肩线的哦，所以要看一下这边肩膀这边，然后袖子也做比较窄一点，然后是有袖扣的，然后整件都是蓝色蓝白条纹整件，然后扣子都可以开的，然后还附一个绑带，然后不绑的话是这样，然后它那个下摆也做不一样，就是两边都不一样的，它是前短后长之外。侧边两边的长度也不一样，这边比较短，这边就很长。然后在这边也是，就是这样，它有那个抓皱，你知道，它那个抓皱的很美。就这样，这样，就这个如果穿那个靴子的话也很好看。然后可以绑起来，然后就有腰身，然后那个蓬蓬的感觉会更大。然后它这一款是衬衫布的哦，衬衫布呢？衬衫布。小猪啊，还像个什么？我想不起来。